说八道，赶快跟米阿姨道歉。我就不。哎，怎么回事？你今天你不跟阿姨道歉，我把你耳朵拧出来。哎，不要打孩子啊你啊。你是专家，你应该清楚图纸外泄会造成多大的危害。是，这件事我已经请示了上级，上级领导决定让我和您谈一下，哦，看能不能把这一张图纸废弃了，重新设计一张。哎呀，雪儿，也只能这样了。这事儿都怪我，真是，我对不起党和人民对我的信任。我对不起党对我多年的培养。李华同志，你不要太激动，错不完全在你。现在敌人的活动非常的猖獗，他们无孔不入，想方设法的破坏我们国家的社会主义建设，防不胜防啊。是。另外，你们上级党委会和你取得联系，具体的指导你的工作。好的。我是个罪人呐，我一定尽快的把图纸搞好，请领导放心。好吧，那咱们今天就到这儿。好的，好，再见。啊，局长，这是谈话记录。这么重要的谈话内容必须要记录在案，刚好你今天来找我，所以就抓你这个劳动力，给我做秘书。没关系。如果您坚持让我继续停职反省的话，我愿意天天来给您当秘书。哎，别，还是回家反省去吧。局长，报，进来。局长您好，师姐，您能出来一下吗？局长，我去一下。怎么了？怎么不上幼儿园呀？妈妈，我要您回家，我不要米阿姨了，我要妈妈。毛毛，乖，不哭啊！妈妈送你去幼儿园，晚上妈妈接你回家，好吗？啊？妈妈说话算数，晚上回家。回家，走。报告，牛壮壮，进来。首长，请你回部队。哪位首长？二号首长。就你一个人？就我一个人。抓我回去是要枪毙我吧？就你一个人，他就不怕我跑了？首长真的是说请你回部队。徐参谋转告的，他说二号首长让用请字，可首长好像不太高兴。让他看看他有多不高兴。奉命报道，请指示。他们没跟你说是我请你到这儿来的吗？他们跟我说了，可是首长请，我不敢受用。你不敢让我请，那你怎么敢做出这么丢人现眼的事儿？我有手段。你怎么了？你是越来越不像话。我今天接到群众举报，举报你乱搞男女关系。乱搞男女关系，我跟谁搞？我问你，昨天晚上石云走了以后，你那儿是不是来了一个女人？这个女人是不是一直没走？是不是今天早晨还给你和孩子买了早饭？这也叫乱搞男女关系？这不叫吗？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，你是人民解放军干部，石云是公安局的侦查员，你们都是身份极其特殊的人，本来应该成为老百姓学习的榜样。
这种事儿来，你知道有多少双眼睛在盯着你？我没有。你喊，你喊出毛病来了，怎么着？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首长小题大做，我怀疑这里边有别的原因。你什么意思啊？还是那句话，首长的侄子因为我的失职而牺牲，耿耿于怀，你在打击报复。好，来抓我，把我关禁闭，随便你们关我多长时间。给我滚！滚！郑参谋，送我回家。啊，你今天没任务？不送拉倒，我自己回去。哎，别，我送你，我送你还不行？郑参谋，首长请你来干嘛？反正没关我紧闭，正在讨论呢。说不定啊，一会儿又派你带人把我抓回来。无所谓了，能怎么着？处分，开除军籍，开除党籍。开车！少姐，求求你，放我一条生路，让我离开广州吧。你怎么知道我是来断你生路的？黄先生不会再给我机会了。你不是一直对他很忠诚吗？是。可对黄先生来说，最主要的是他的安全，他的安全就是组织的安全。为了组织的安全，我必须得死。是黄先生派你来杀我的。黑桃 Q， 我求求你，我不想死。我在镇下有一个哥哥，我可以去投奔他，从此隐姓埋名，我绝不会再露面。如果你不放心，我可以毁容，我保证从此以后绝不会再有人认识我了。啊，不是我不好通融，也不是我没有人情味，毕竟我们打过几次交道，而且你又是女人，我真的不想杀你，可惜我必须杀掉这名单上的所有人，才能开始我的任务。这是黄先生的条件。你看，第一个就是你。变成鬼以后，千万别饶了黄先生。你的这个上司不仗义。你没什么要说的吗？我真没想到，要死了，连个名字都没有。名字？对，我真不像，我死了连个名字都没有。我把名字告诉你。我叫邵美华。
邵美华。好听吗？我会记住你的名字的。有一天要撤退，你也得有体力跑啊。嗯，走了。好，你慢走啊。好，拜。南征北战，打仗打过来的。你别开枪，别开枪！你一开枪，外面的人就全。
开枪。你也号称是一个南征北战过的人，在我眼里你就是个废物。小同志，坐好了啊。师姐你好，我叫延安，我是在延安出生的，今天第一天来公安局报道，就能和师姐来办案，真是太荣幸了。你以前认识我啊？当然，我早就听说了，你是咱们这儿最优秀的女侦查员。不对，就连男的都算上，你都是最棒的。跟谁学这一套啊？拍马屁啊？我告诉你啊，延安，我现在正在被停职反省呢，办案子是你们，不是我。是啊，师姐，我正想问您呢，局长为什么让你停职反省啊？我没法回答你这个问题，你还是留着点问题，一会儿调查案子的时候问吧。现场勘查的情况看，不像是自杀。为什么？一个人在自杀前会经过复杂的思想斗争，他会为自己选择一个比较舒服一点的姿势。但从李长亭中弹倒地的方式看，倒像是有人帮助他自杀。你是说有人帮他？对，虽然枪在他的手上，但有人事先制服了他，帮他扣动了扳机，因为在他右手的手腕上有明显被钻伤的痕迹。自从上次出了那件事以后，向导们战士全都换了，现在都是经过我们精心挑选的。这个杀手很厉害呀，你说这大白天的他是怎么来的，又是怎么逃走的呢？到他办公室去看看。好。再不来，我实在坚持不了了，快来吧！喂，您确定他在里面睡觉，没有看花眼吗？没有，妈妈没看花眼，我也看见的。他已经死了，赶快撤出来，不要破坏现场。小高，给局里打个电话，叫法医过来，看样子像是被毒死的。是。把枪收起来，小心走火。第一次看见死人吧？谈完以后有没有间断过对李长兴的监视？没有，一直有专人盯着他，也没有发现什么特殊的情况。就是啊，他最近肺不太好，总咳嗽。王医生每天来给他打针。王医生？对啊，我们自己的医生，看病的水平挺高，参加革命呢也比较早。哎，这是他办公室吗？对，进吧。是王医生吗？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
听说最近李副监狱长的肺不是很好。啊，是啊，我已经给他打了5天的针，很见效。不过我觉得，他不光是肺里有问题，还哪里有问题？精神，应该说是神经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他最近总是精神特别的紧张。啊，他跟我说，这半个月来，他一直睡不好觉，每天都是瞪着眼睛等天亮。您说，就算是一个身体再好的人，半个月不睡觉那也不成啊。他没说他为什么睡不着觉吗？没说。但我觉着，好像就是上次监狱出了事以后，他就睡不着了。王医生是在哪儿学的医啊？啊，上海，上海医科大学。什么时候参加革命的？46年。抗战结束以后，我对国民党反动派失去了信心，我反对内战，所以我就参加了革命。是党员吗？很遗憾，我现在还不是。但我一直积极要求进步，我相信经过我的努力，我会有机会的。好。局长，怎么？石云也跟着出现场了？是石姐她。局长，不能怪小高，是我要求要去的，我去给他们开车。出哪儿的现场？陆大姐家。他们家又怎么了？保姆的尸体被送回来了。什么？石云，到我办公室来。是。特务活动的太猖獗了。是，居然在光天化日之下又把尸体运回到陆大姐家。我真想不出他们是怎么做到的。知道我刚才去哪儿了吗？哪儿？第二监狱。第二监狱的副监狱长李长亭在自己的家里边被谋杀了，而且还是由我们战士站岗的家。李长亭，不是我们重点怀疑的对象吗？是啊。昨天爆炸的地下工事，在50年、51年，监狱就责成他负责清理过。他给监狱的报告当中也写明了废弃，所有的出入口已经堵死。如果他不死，今天下午监狱长就要找他谈话了。局长，敌人是在搞内部清理。您想想，从17号到监狱后勤的刘向义、陆大姐家的保姆，再加上这个李长亭，凡是被我们掌握的有嫌疑的特务，一个又一个的死了，而且死的都非常奇怪。我同意你的分析。如果敌人是搞内部清理，那么现在就还没有结束。下一个目标应该是谁呢？阿三，卖糖水的阿三。石云，到，马上找到这个糖水阿三，把他接到公安局来，一定要保护他的生命安全。是。好的。你有枪吗？没有，交上去了。拿我这把吧，注意安全。谢谢。你们两个在这等我。局的，把你们老板叫出来。我们老板昨天晚上就没回来。没回来？他刚才把兄弟还找过他呢。把兄弟？什么把兄弟啊？昨天来了一个人，说是老板的把兄弟。老板一见他高兴，就和他找地喝酒去了。这个人长什么样？穿什么衣服？这个阿三也真是的，他害怕，干嘛不到公安局去找咱们呢？他解放前给国民党干过，直到现在对我们党的政策还有一些误解。待会儿到了他们家，你们两个先不要靠近，等我做通他的工作，会把他带出来的。哎，师姐，你解放前救过他的命，这怎么回事？没时间给你讲故事，他要没回乡下，事情就麻烦。
这幢碉楼就是阿三家的祖业，我想他应该藏在里面。你们两个在外面藏好了，他如果有枪的话，见到陌生人会开枪的。那你呢？我们两个之间有暗号。如果见到那个217号，千万不要开枪，一定要抓活的。切记，无论发生什么样的事情，都不要打死他，知道吗？狙击手来。你好，又见面了。我一听到鸟叫就知道有人来了，但是没想到是你，更没想到这么快，身手不错。少废话，黑桃 Q 是你吗？连我的名字都搞清楚了。恐怕不是名字吧，是你特务身份的代号。你是个优秀的公安。师姐真棒，抓住那个人了。哎，先别过去那么快，师姐能对付得了他，他让咱们在这儿等。阿三呢？他是一个不讲信誉的人。你把他杀了？我恨不讲信誉的人，如果我见到他，我会杀了他。但是我没有找到他，如果你找着他，告诉我。你是怎么敢在我之前找到这儿的？我开车都没你快。说，是什么人在配合你？萧凌云。闭嘴！我知道，你了解一点我的过去。回到公安局，我会好好审问你的。我命令你，用你的腰带把手捆起来，不然我现在就开枪。不要开枪。你是女孩子，你的手不应该拿枪。看看你的手，又大又粗，小时候不是这样的。小时候，那个时候，你也没有现在这么黑。我就想不明白，一个娇生惯养的大家闺秀为什么要当军人，变得一点都不可爱。你是谁？还下围棋吗？在广州很难找到对手。你到底是谁？你猜。我没工夫猜。好了，我不管你还知道我多少秘密，我命令你用你的腰带把你的手绑起来，不然
我现在就开枪打折你的腿。我会找人把你背回公安局的。我打赌你不会开枪。你想啊，你的名字18年没有人叫过，却被我叫出来了。你一定想知道我是怎么知道的，对吧？所以你不会开枪。怎么回事？师姐怎么还不开枪？师姐在审他呢。不是说那个人很凶残吗？这样下去，万一师姐吃亏了怎么办？我还是先打死他再说。哎，先别开枪。为什么？师姐有话，一定要抓活的。可那个人跑了怎么办？相信师姐，到什么时候都得相信师姐。石云同志，你为什么不开枪？你在上面都说什么？
告诉我。陈妈妈，陈妈妈，陈妈妈，首长喊你，你竟然敢不答道，啊？那么大的要来接我，然后跟我一起回家的。妈妈什么时候说要接你回家了？今天上午我去了公安局找妈妈了。小兔崽子，你现在自己都能去公安局了啊？你才小兔崽子！啊，你干嘛爸爸？怎么搞的？你这两天怎么变成这样？